自1984年 NBA 全明星赛扩大为全明星周末后，扣篮大赛就成为了活动中必不可少的环节。他们将扣篮升华这一项艺术，虽然曾因缺乏新意一度停办，也因沦为新秀展现天赋的场所，多次修改规则，但扣篮大赛仍是全明星周末中最源远流长的竞赛项目。CBA 全明星周末中的扣篮大赛始于1997年，最早期的扣篮大赛主要看的还是 CBA 的外援，毕竟当时外援的身体素质要远好于国内球员。当年首届扣篮大赛冠军为外籍球员詹姆斯。组委会为了让扣篮大赛增加国内球员的参与度，在后面对扣篮大赛进行了一定的调整。98-99 赛季，备受球迷关注的王治郅和姚明参加了当年的全明星扣篮大赛，姚明用了一记自抛自扣，可惜没能成功。那一年，姚明和王治郅都没能阻止詹姆斯在扣篮大赛完成三连冠。随后的一年，王治郅终于战胜詹姆斯，夺得扣篮大赛冠军。以我们今天的眼光来看，20多年前的表演似乎少了很多技巧。那时的扣篮大赛就真的只是扣篮而已，通常都是找一些大个子球员上去把球扣进去就好了。直到03-04赛季全明星赛，陕西队球员胡光让人眼前一亮。这位每年只会在全明星赛上秀一把的球员改变了 CBA 的扣篮大赛。接下来出场的是广东火眼的小将易建联，他在昨天的是获得了92分。尽管易建联的几次扣篮也是非常的精彩，打板接扣，胡光用了篮板后转身扣篮和自抛自接背身扣篮，篮板之后的大回环，果然是这个动作。胡光最终总分力压易建联，成为扣篮大赛冠军。那也是易建联职业生涯中唯一一次参加扣篮大赛。现在看来，胡光的扣篮在那个时候感觉观赏性还是很强。胡光也足足拿到了3届扣篮大赛的冠军。紧接着，国产卡特徐勇横空出世。2007年的全明星扣篮大赛是属于他的夜晚。当时的徐勇仅仅17岁，第一球空中滑翔，然后换手扣，得到49分。第二球空中360度大风车单手劈扣，获得50分满分，完美致敬卡特。他打破了胡光连续3年对扣篮王的垄断，一战成名。凭借2扣99分的高分，徐勇获得 CBA 全明星扣篮王，他也是 CBA 史上最年轻的扣篮王。非常可惜的是，徐勇被确诊为脊柱恶性中央骨肉瘤，这位希望之星仅在19岁就彻底告别了篮球赛场。胡光、徐勇之后， CBA 扣篮大赛的光芒显得有些暗淡，扣篮大赛遇到了瓶颈，不管是扣篮动作还是扣篮创意都已经到了乏善可陈的阶段。有很长一段时间的扣篮大赛创意不错，但技巧不足。其中这位是中国最早完成胯下换手扣篮的民间扣将，第一位登上 CBA 全明星舞台的草根球员，被誉为初代民间扣篮王的朱叶淼。他是中国当时少数能做到胯下扣标准篮筐的人。他也参加了13-14赛季全明星扣篮大赛，虽然结果并不如人意，但这次勇敢的尝试也为后来 CBA 正式邀请民间扣将参赛埋下伏笔。2016年的王彤以空中胯下换手扣篮惊艳全场。2017年的扣篮大赛，孙明辉的扣篮也是一大亮点。预赛和决赛，孙明辉4次扣篮全都是满分，获得当届扣篮冠军。腾空和空中的动作舒展而且劲爆，整个扣篮过程完成得非常干脆。2018年的 CBA 全明星周末，来自广东工业大学的张建豪也是相当惊艳，连续2年拿下扣篮大赛冠军。从2019年开始，国内有了扣篮节目，越来越多的草根扣将在这里展现自己，扣篮运动有了更广泛的科普，并涌现了一批95后、00后扣篮小将，包括吕和旭、杨浩、方喜威等新生代扣将。和最老的一批扣将相比，这些人的身体素质、身体协调性、柔韧性、弹跳都更加出众。CBA 也发现，民间的专业扣将似乎在扣篮方面更具观赏性。为了给全明星周末增加新的元素，越来越多的草根扣将进入这个舞台。2020年，李金红靠着优秀的弹跳能力参加了综艺节目《扣篮联盟》。多年来一直默默努力的他，在节目上表现出了在扣篮方面出色的造诣。最终，他得到了杜峰的邀请，参加 CBA 全明星扣篮大赛。决赛中，他用3次漂亮的花式扣篮征服了评委，最终拿下95分，获得冠军。在 CBA 扣篮大赛历史上，李金红是第一个非学院派出身的冠军。2021年的 CBA 扣篮大赛也有草根球员参加，被誉为扣篮帝的陈登新差一点点成为扣篮王，他的这一扣让张镇麟都直呼头皮发麻。要知道，这已经是超越 NBA 的一扣了。可谁曾想，张公子更加劲爆，拿出了罚球线大风车扣篮，最终张镇麟获得49分，拿下扣篮王。这里不得不再提一下2021年的 CUBA 全明星赛，来自正大体院的杨浩3扣满分150分，强势夺冠。力量十足，
飞越五人扣篮，杨浩这一球拿到扣篮大赛冠军后，杨浩红跑加身，上演了戈登的接球转体扣篮。纵观 CBA 以及 CUBA 多年的扣篮大赛，这种动作这舒展度前无古人。就在那一晚，中国戈登点燃全场，火爆全网。说到戈登，杨浩模仿戈登的扣篮被发布在外网，竟然还被戈登本人点赞。杨浩的表演还没有结束，他在爆扣玩家第七期中还完美演绎了2015年奥拉迪波在扣篮大赛中未完成的动作。奥拉迪波当年表演的是脱球飞人胯下换手扣篮，这个动作的难点需要跳起来抓这个球再去完成，不能离起跳点非常近，难度非常高。当年的奥拉迪波试了3次都没有成功。那就奥拉迪波在扣篮大赛没完成了，我今天来替他完成。好，第一扣竟然是完美复刻，其实刚才已经模仿了100%了。第二次挑战成功，可以说杨浩也是弥补了奥拉迪波的遗憾。现在国内的扣篮大赛和国外相比，差距真的是越来越小，年轻人的身体素质越来越好，扣篮已经不再是大个球员的专属，越来越多的民间扣将得到 NBA 球员的肯定，在带给球迷充分视觉享受的同时，也让更多人认识到篮球运动的魅力。20多年来，扣篮大赛从扣进就能拿冠军，到本土扣将崛起，再到草根球员展露天赋，他们将扣篮升华至一项艺术，使其更具有观赏性。众多扣将挑战地心引力的跃起瞬间，成就每一个经典的回忆。